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必当必塞。今天我们来开箱 iPad Pro 哦。我们前面有预告，就是我们订了 iPad Pro。那这是全新2021的 iPad Pro。那我们总共订了2台 iPad Pro， 一台是小台的，那一台是大台的。那我们今天会来比较一下它们两者上的差异。那还有就是说，为什么要选择 iPad Pro， 然后加上选择 iPad Pro 有什么优势？那加上现在买 iPad Pro 划不划算？另外的话，我们还会做效能的测试 ，CPU、GPU， 还有我们会介绍 HDR 萤幕显示上的效果差异，然后还有他们声音外放喇叭的差异。其实我们已经开箱过了，所以我们知道说，其实它的喇叭是有差异的。虽然一样都是4喇叭4单体，但是实际上播起来声音效果是不一样的哦。因为我本人是从事音响耳机相关的行业，所以对声音也算是小小的了解。那所以我们等一下后面会跟大家讲解一下它们差在哪里哦。那很多人会讲说 iPad Pro 实际上有点就是规格太好，那实际上很多事情用便宜的 iPad 都可以达到。那我们会讲一下说 iPad Pro 主要是优势在哪里？这样，那它有一些东西我个人认为确实是无法取代的。我们之前本来是有使用 iPad 第5代，就是普通版入门的 iPad。那后来刚好我一个朋友问说，他儿子想要一台 iPad， 那有没有人要卖？那所以我刚好就卖给他了。那很顺利的，刚好我的 iPad Pro 就来了。其实我已经先订了。那本来还是想说要卖，可能还不知道卖谁，这样很麻烦。结果刚好我朋友就把它买走了，赚到。那开箱的部分的话，直接快转。好的，那开箱看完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外壳差异。那这个是小台，这个是大台的，那其实是没有什么差异的，但颜色上不太一样。那我们订的小台是太空灰，那大台是银色，那它们两者的 logo 颜色是不一样的。那这个是黑色的，这个是银色的，那大概就这样子。那2台都是128G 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丢掉。好的，这就是我们新买的 iPad Pro。那我们这次要跟大家讲一下，现在买 iPad Pro 超级划算哦。我们跟大家说说为什么。由于今年汇率是处于相对低点。因为苹果的售价是用发表会当下的汇率去做换算的，那我们现在美金已经对台币是27、28块左右，那真的是相对非常的划算。我们简单跟大家说明一下，前代跟前代的 iPad Pro 是26,900元与25,900元，那这一代只要2490，不是2490，是24,900元，有没有很划算？那另外我们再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它跟 iPad Air 4比起来的话，那也是划算非常多。因为假设一样是256G 的话，它们相差其实只有4000块而已。那4000块它给了你什么？第一，它给了你4个单体的喇叭，效果会比立体声的 iPad Air 4更好。那再加上它还有更好的120Hz 萤幕，再加上还有一个小小的重点，就是它有Thunderbolt 雷电接口，那这些东西只卖你4000块，其实相对还是挺划算的，因为它实际使用上感受会差蛮多的。那这次选购还有一个小小的要点，我们现在跟大家讲。首先就是记忆体有分8G 与16G， 那大家记得，如果你是16G 控，就记忆体一定要最大的人，那你记得一定要买1TB 或2TB 的版本，因为128G、256G、512G 搭配的都只是8GB。不过还有一个好消息跟大家讲，不对，也不算好消息，就是现在的 iPad OS 14，它只支援单一个 App 达到5GB 的使用量，最大就是5GB， 没有办法超过。所以实际上16G 对于现在使用上而言是没有太大明显的感受，除非你真的开超多东西同时在后台运行，那可能会有一些差异啦。但我个人觉得其实是没有很需要，实际上需要这么大记忆体的软体，或是说你的实际上日常的操作，应该是都遇不太到啦。那我们现在先讲一下 iPad 的萤幕为什么好，因为其实我使用过蛮多3C 产品的，那我个人认为苹果的萤幕都做得非常好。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下它跟别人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首先就是它虽然是120Hz，但是它有 ProMotion 技术，那这是苹果的一个技术，那也许别的厂商有，我不清楚，但是我记得之前是没有的。那也许现在其他厂商有跟进了，就是苹果的120Hz 萤幕。它可以在1Hz至120Hz之间随意的切换，它会视你使用情况去做调整。例如说，你现在只是在滑网页，那你的手固定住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1Hz。那你滑动的时候，它会变60Hz，或是120Hz。那当你在打游戏的话，它才会全开120Hz。但当然也是要游戏有支援啦，如果游戏没支援，也是没有办法的。好，那我们再往下讲，下一个就是苹果让我欲罢不能的地方。
就是它的荧幕反光率非常的低，这个在使用上感受差非常的多。它的反光率只有 1.8%，就是苹果他们的荧幕上会有一层镀膜，那一层镀膜就可以达到这么低反光率的效果。那这是很多荧幕厂商或是其他的电脑，或是说平板厂商，甚至是手机厂商，很多都没有做这个东西。那这个低反光率的荧幕的话，必须要在 iPad Air 4以上才有支援，最入门的 iPad 是没有支援的哦。所以这次刚好换掉，我也很开心。那这一次的话，他们2台的亮度都是一样的，我们先把它调到最亮，已经调到最亮了。因为我们现在有摄影棚灯，所以它直接就侦测环境光就调到最亮了。那是这样的，2台都是600尼特的亮度。那当在 HDR 显示的时候，大台的 Mini LED 的这一台荧幕，它会显示到1000尼特以上的亮度。那峰值的话是到1600尼特。那 Mini LED 是最新的技术，那大家都知道。那但是它也是有一些负面的消息，有晕光这样子。高明暗对比的时候，就是最极端的明暗对比的时候，可能会有一些就是晕光的现象。然后另外就是因为它有120赫兹的萤幕，所以它使用上 Apple Pencil 就会非常的就手。那我看一下其他国家测试的频道，120赫兹跟60赫兹的差异其实真的还是蛮大的。因为你如果60赫兹的画的时候，你会很明显是有延迟的。那120赫兹画的话，就会非常的就手。那我是从 PC 用下定的，但是大家都知道，最近 PC 用塞车超级严重，24小时到货已经不适用了。我上次买那个 Canon 的印表机，等了10多天才到，我是有点黑人问号啦，就是真的有点久。那不过现在疫情也没办法，货运还是先以物资啊，或是疫情的考量，他们会优先送一些比较重要的东西，我们就不要计较。好，等到了，也许我们再来做一个开箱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那这次的 iPad Pro 我们使用上是很满意。那我们先来跑个分数测试给大家看看吧。我们先来测试 Geekbench。好，那我们数1、2、3，我们再跟大家讲一个消息，就是这一次的12.9寸 iPad Pro， 虽然说官网上宣称他们用了 Mini LED， 所以把它做到了最薄什么之类的，但是我后来查实际的数据，它是这3代内的 iPad Pro 最厚的版本，因为它达到了6.4mm。那但是它的电池也是最大的哦。所以说有利必有弊，所以这个没有什么绝对的好坏，那就是看大家的需求咯。所以它这一代的续航力应该是值得期待的。那聊到续航力，我们目前使用这台小的11寸 iPad Pro， 我是觉得稍微算相对有点比较快没电，但是也许是因为我们都拿来打游戏之类的。哎呀，买 iPad Pro 就是一直打游戏啊。其实讲真的 ，iPad 就是一台属于它给你很便利的看片或是玩游戏很舒适的体验，但是你说它发表会或是官网宣称的就是提升很多工作力什么之类的，我认为是没有啦。因为其实买这个最多还是拿来看片或是打游戏这样。但是我是很期待它可以结合那个 Apple Pencil 给我带来工作上的差异，因为我很喜欢做笔记的人。如果有铅笔可以绘图，那我希望未来可以丰富我们的影片，那我可以做出更好品质的影片。好，那跑分测试结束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那单核心的分数的话是11寸比较快，那多核心的部分是12.9寸的比较快。那不过两者的速度几乎是没有差，算相对都是在误差值范围内。好，那这部分就不多说明了。那我们再跑个 3D Mark WiFi。好，那我们同时点下开始。好，那它开始跑了。那我们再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说，其实这次的 iPad Pro 跟以前的外观是完全没有区别的，所以外观我就不多做介绍。那颜色的部分也都是一样。那大家如果有对颜色有兴趣的话，好，那我现在翻过来给你看，没有叫你去官网看。趁它在跑分的时候，把它翻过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那外观基本上就是这样，那跟之前也是一样，就是都是一样雷达，然后一样镜头，什么闪光灯那些。那旁边的这个部分的话，可以跟那个 Apple Pencil 会吸在上面，用 iPad 帮 Apple Pencil 充电。所以我觉得苹果的铅笔设计的也是很不错。那我跟我朋友聊，好像目前能够跟苹果配对直接吸附在这边，然后就充电的，应该是只有那个 Apple Pencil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应该是跟键盘结合的时候，它这边就可以供电给键盘。哇，转眼瞬间已经测试好了耶，这么快。好，那我们给大家看一下，那这边一样分数，小小差距，但是大台的竟然比较快耶。那 FPS 的部分，平均的话，一个是97.7，那一个是101.8。
那相差都很小，平均大概误差3-4个 FPS， 那算可能在误差范围内。也许是因为我那个 App 没关掉。这个开比较多 App 竟然速度还比较快。OK， 那跑分部分就测试到这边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Compare 的部分。那这边可以看到 iPad Pro 12.9还是稍稍比 iPad Pro 11快一些，不过分数基本差距很小啊。哇 ，iPad Pro 不愧是现在的旗舰王者啊，超快的。那大概也比上一代的 iPad Pro 快了1500分，也是蛮多的。这个进步幅度真的是蛮惊人的。那基本上苹果还是把这个定位分得蛮清楚的。你就算是买同一款的 M1 CPU， 但是它还是12.9寸的会快过于11寸的。好，那因为排行榜是 Wildlife Extreme， 那我们再做一个 Wildlife Extreme 的跑分测试咯。OK，1、2、3 Go。今天这样拍好像比较好，很流畅，讲超快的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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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讲完了。好的，跑分结果测试出来了。那 iPad Pro 11寸是4912分，那12.9寸的部分是5039分。那平均的话是29.4 FPS 跟30.2 FPS， 那基本上也是在误差范围内。那这台定位确实比它好，所以它不管怎么跑都是更快的。不过都在误差范围内，还是证明这台效果真的是很好，速度非常的快。好的，那我们跑分测试完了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实际上播一下 HDR 的影片给大家看一下。好的，那我们来展示一下荧幕上画面的差异。那为了获得更好的拍摄体验，所以我们就把窗帘拉起来，电灯关掉了。那希望大家不要介意。好，那我们来比较一下现在直观的感受差异。那这边的话，你会发现它黑色的部分还是亮的，就是会有点白白灰灰的感觉。那这部分的话，黑色非常的 pure， 非常的纯粹。那这个就是得益于 Mini LED 的效果。但是我们也遇到了网络上所讲的问题，就是在高明暗对比的时候，白色的部分旁边会有晕光。这黑白中间这都是晕光，不知道大家看不到。那这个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因为这个是物理上的限制，不是说软体的问题。那除非在未来可能制程上的优化，或者是说他们想到什么解决办法可以去克服这个问题，要不然的话，目前都还是会有这个问题。如果你不能接受这个问题的话，那可能要考虑一下。但是我觉得它这种黑的地方很黑，白的地方很白的这种感受，会比11寸好非常多。但是它要贵1万块哦。那大家觉得值得吗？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我们来看一下它实际上播放 HDR 影片的效果吧。1、2、3 Go。大家注意这里哦，这边基本上已经看不太到细节，这边细节已经出现了。那在黑色的部分也都更黑，有没有？但如果在比较中性的颜色上，差异就会变小。大家有发现刚刚那个树木非常的立体吗？大家注意，像这边是黑的，这边就是有点亮亮的，那这个就是差异。好的，那刚刚已经播完那些影片了，你觉得差异怎么样？对啊，真的是差很多。它黑的地方更黑，那白的地方更亮，这样子，然后颜色非常的鲜艳，很饱和。但是其实11寸我觉得表现也不差了啦。但是说真的，遇到12.9寸这种怪物等级的，还是差很多啊，真的是非常厉害。这个都是旗舰萤幕才有的播放显示效果，但是它价值1万块哦，因为这两台基本上所有的配备或是参数效能都是一样的，那就是差在这个萤幕差了1万块。那当然电池也比较大，外壳比较大。有没有看那个花旁边的黑是完全黑的？那这个是有点灰灰的感觉，哇，差很多。在这种高明暗对比上，
差很多，真的很多。因为 Mini LED 跟这个 LED 背光的差异是说，它这一个的话，它是整块 LED 背光发光，那它这个是很多小颗的 LED 背光，很多颗，我记得好像不知道几千颗还上万颗嘛。得益于它可以这样子单个每个 LED 独立去控光，所以那它就可以把黑色的部分调暗。就几乎不会亮这样，那它又没有 OLED 的一些缺点，例如说那个 OLED 是自发光嘛，那相对问题上就会比较多，就是例如说残影、绕影什么干嘛之类的乱七八糟的事情。那 Mini LED 的话，显色的部分是一样的，它只是在背后控光的部分是做成独立的。好，那这部影片是没有 HDR 的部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显示上的效果差异。其实如果没有 HDR 的时候，效果上差异就会变小。但是我觉得11寸的颜色显示上其实是更自然的，那12.9寸上有更鲜艳的感觉啦。那你说这个好坏的话，可能就是看个人喜好了。不过它的黑色部分还是一样是更暗的，那这个的话还是一样黑色部分是亮亮的，那这就是它们的差异。那这没办法，因为这是设计上完全不同的东西，没办法改变。好吧，那差异大概就是这样啦，没有什么好再继续看下去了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最好是去苹果，现在不能去苹果店，因为现在疫情。好的，那我们刚刚播放完荧幕了，那我们再补充说明一下，就是说，其实我觉得 iPad 算是很方便的产品，但是因为12.9寸荧幕有 Mini LED， 它就需要贵1万块。那真的有需要吗？其实我们有讨论过，跟我老婆讨论过，就是觉得说 iPad 你不会真的拿着它非常认真的一直看电影或什么，它更多的是让你便利使用。那你也不会带着一台这么大的 iPad， 那其实也是有点不方便。你如果想要看电影的话，它可以获得很好的影音体验。但是你真的会带这么大的 iPad， 然后你真的会很认真的一直去享受它吗？我觉得可能不然。所以我觉得我更会推荐11寸的 iPad Pro。那如果当然你是预算很充裕的人，那就是2台都买。你要轻便也有，你要高画质也有。大家有没有曾经在床上滑手机了，被手机砸过？是不是很痛？你就想想看，12.9寸那么大一片，那砸下来哦，可能会 OK 哦。好的，那接下来我们来测试一下声音的差异，给大家听听看。苹果这次 Apple Music 有升级保真音讯，那它有提供3个模式，一般的高品质就是以前的 AAC 256kbps。然后最新的是保真压缩，那24位元 48K 赫兹，那这个音质已经是非常高了。苹果这边还有提供一个是高解析度保真压缩，那这个的话是最高24位元 192K 赫兹，它的档案大小会到一首歌就145MB。那它除了非常占空间以外，它没有办法用内建的晶片解码，那它必须要搭配那个外接的 DAC。就是数位类比转换器，所以它使用上是很不方便。我并不推荐大家使用。那如果你是在家用的话，那你有好的 DAC， 那你就用最高的这个。好的，那这2台都是宣称4颗喇叭单体的外放喇叭。那我们来实测一下，看看它们音量上有没有差异。好的，那12.9寸测出来的平均分贝是77.8，那最大分贝在83.5。好的，那我们换测一下小台的。那我们这个测试也比较粗浅啦，但因为我们没有专业的设备，不过它还是可以大概看得出来音量上的差异。好的，那11寸测出来了，它的平均分贝是72.3分贝，那它的极限分贝是77.9分贝，那所以很明显它是比12.9寸的再更小一些。那所以我们非常肯定这台的音量绝对是比小台的大声。但是就音质方面的讨论而言的话，那我觉得小台的其实在它的声音的细致度上，还有它饱满度上，我觉得其实是可能有比12.9寸好一些。那12.9寸的话，那它因为得益于更大的空间，那它应该是有塞更大的单体之类的，那它所以它的声音外放表现是更加的澎湃一些。那但是12.9寸的话，它的外放喇叭有个缺点，就是如果你音量开到过大的时候，就是开到最大的时候，它会有一点破音的问题。那这部分的话，大家去注意一下，如果买这台，不要把声音开到最大，要不然你享受到了不是最好的声音哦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了。那喜欢我们的朋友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有任何问题、任何意见，欢迎下面留言。我们是一个主打户外秘境探险，那也会四处吃美食的频道。那我们又常常败家，常常开箱。那前面也有介绍过很多好看的影片哦，在这里欢迎大家去看。那就这样咯，拜拜。